同学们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做一下例五。例五的后面还有一个奥数知识拓展，我们今天的课程呢就都学完了。同学们一定要坚持一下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道题。这有一个裤子，一条裤子是178元，那么这儿有一件衣服是299元。问题出来了，如果全部买下来，妈妈带了500元钱，够吗？要想知道带了500元钱够不够，我是不是得知道我要买完这两件衣服一共要花的是多少钱呢？对不对？那好，那我首先得先求出来，要把他们两个都买到，看一看一共要花多少钱呢？一个是178，一个是299，求他们一共花多少钱？什么法？加法。哎，那我就用178加上299。接下来我是不是要列一下竖式了呀？是啊。因为我发现口算的时候比较容易出错，对吧？那我可以列一下竖式，用178加上299。各位算起8加9，17，满10，近1，十二落7，黑行7加9再加1，17，满10，近1，十二落7。好了，摆位上1加2再加1，4。四最后等于477元，那我做的对不对呢？我可以练一下，验算嘛，对吧？那么加法的我可以用减法来验算，那我就来验算一下吧。减法验算怎么验算呢？用和减去一个加。很好，我要列减法的验算的话，我就直接用他们的和477减去其中的一个加数，那就减178吧。看一看能不能得出另一个加数。那减法的时候也要从个位算起，7减8够减吗？不够。怎么办？向前逆位借一。借对吧？向前面借，你向谁借，谁的脑上都有一个点。点，好的，我向7前面十位上的7去借了，变成17减8等于9。好的，我们再来看一下这十位。7减7等于0，够减对吧？那可是它已经被借走一个，变成几了？6。6减7够减吗？不够。不够减怎么办？向前一位借一。向在前一位去借对吧？变成16减7等于多少？9。9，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这，4减1等于3。那这写3对吗？不对。借走了一个，你得把它减掉，借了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所以3还要减掉这个1等于299。看一看跟我们这个加数一不一样？一样。说明我们做对了。那要想知道妈妈带了500元钱够不够，我们需要来进行比较一下了，对不对？一个是500。一个是477，如果500大于477，说明够；如果不够，不大于呢，说明不够。说明如果小于的话，那就说明不够了，对吧？那我们发现500大不大于477？大于，说明妈妈带500块钱够不够？够，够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完整的解题过程。那好了，那么这道题我们做完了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奥数知识拓展了，巧填竖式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在这道题里边呢，方块和方块是相同的，三角和三角都表示相同的数字，圆和圆都表示相同的数字。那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先来看看第一个题啊，198减去两个方块等于两个方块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发现在这里只告诉我们了一个谁？198。198在减法里边它叫做被减数。被减数知道，减数不知道，它也不知道，对不对？那就是让我们求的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观察观察这个式子吧，肯定得从它入手，对吗？那我们先来观察一下，这198它是一个几位数？三位数对吗？那这是一个三位数了，减去的是一个几位数？两位数，得出来的是一个几位数？两位数，说明在这里三位数要想结果变成两位数，那它肯定会有什么不够减退位的情况，对吧？对。那好了，我们再来看这儿，198，它本身就是一个特别大的一个两位数了，对不对？本身就是一个特别大的三位数了。那好了，那它要减去的这个两位数肯定要特别大，它才会有退位的情况，对吗？对。那两位数十位上最大最大能是几？9。就能是9了，对吧？那好，那么这里是9，
那我刚刚说过了，在这里前提我已经说过了，这个方框都表示同样的数字，对吧？对。那么这儿是九了，我问你这儿应该是多少？九。所有的方框都应该是九了，对不对？嗯。那我们来看一看，对不对啊？我天哪！那八减九够减吗？不够。怎么办？向前一位借一。借一，对吧？变成十八减九等于几？九。九，好。那九减九等于零吗？可是它之前被借走了一个，变成八。八减九等于多少？嗯，有吗？不算不出来，对吧？那我需要怎么办？借一。又要去它的前一位去借了。那么借完以后变成十八减九等于几？九。有，哎，那我们发现198减去99，正好结果就是99。那么这道题我们就贴完了。那好了，这道题贴完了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道题。哇，这道题给的数更少，对吧？嗯。就直接给出来了一个八，两个八。直接给出来两个八，需要我们把所有的空都填出来，这个就比较麻烦了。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吧。在这里，我刚刚老师说过了，圆儿和圆儿都是一样的数字，方块和方块都表示一样的数字，三角和三角都表示一样的数字。那我在这里加法，我要从哪个位算起来着？个位。个位算起，那在这里只告诉我们结果，个位一个是八，对吧？嗯。所以就得从这儿入手了。我们发现这两个圆儿都是相同的，对吧？嗯。相同的数字相加等于八，有谁呢？四加四。哎，很好，那我们四加四来试一试吧。四加四等于八，没有问题，对吗？嗯。那我让圆儿变成四了，那么所有的圆都应该是四。那我就全部给它用四给它添上，这些都是四了。接下来我们来计算一下，八加上一个数能等于四，有这样的数吗？没有，不可能，越加越小。那么只有一个什么情况？进一。哎，还好会有进位的情况，可以等于几十四，对吧？嗯。那我们发现在这里八加上一个数满十，加法只有进一的情况，那就八加上一个数能等于十四，是谁？六。哎，很好，八加六等于十四，对不对？嗯。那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吧，四加上一个数再等于方块，这方块我们是不是全都变成六了？是啊。那么在这里所有的方块我都用哦六来代替，四加上进来的一等于几？嗯，五。五，对吧？那么五啦，那我五加几等于六？一。一，好，五加一等于六。哎，这是一了，那么这就必须是一，对吧？嗯。哎，好像我这么看是行啊，全都贴满了，对呀。那我们再来计算一下啊，四加四等于八，八加六等于十四，满十进一，这儿是四，对吧？嗯。是百位上四加一等于五，五加一等于六，那么结果就应该是多少？648。648，可是我们在这里前面648的前面还有一个三角，对不对？嗯。你说得出来的结果是一个几位数？四位数。四位数，那我这么填对吗？不对。不对，说明我做错了。那我接下来再来试一试，我除了四加四能等于八，还有没有两个数字相加个位能是八的？九加九。哎，很好，我可以四加四等于八，我试了不行，那我就可以想了，不是八，那只能是十八，满十进一的情况，对吧？对。那好了，那我先给它进一个一啊，那九加上九等于十八，那我所有的圆都是几？九。九，好的。那我们再来看啊，八加上一个数，然后等于九。那我们发现这已经有进一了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八首先要加上这进来的一等于几？嗯，九。九，九加上一个数等于九，有没有这样的数？零。谁？零，好，那我这儿是零了，那所有的方块都应该是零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看啊，九加上一个数能等于零，是谁呀？一。哎，就是满十进一的情况呗，对吧？嗯。所以这是一，九加一等于十，满十向前进一，这是零，这是一。看一看，所有的三角都是一，所有的方块都是零，所有的圆都是九。哎，我这么填对了，对吧？嗯。那我们再来计算一下，看到底对不对啊？九加九等于十八，满十进一，这落八。八加零再加一等于九，九加一满十进一，这落零，这落一，哎，做的对不对？对，哎，非常棒。那么这道题呢，我们就要做完了。那同学们一定要记住啊，在巧填数字里边，如果是加法，越加越小的话，有这样的可能吗？
有，有那就会有慢食进一的情况，它才会越加个位越小，对吧？嗯。那么如果减法它越减越大，说明会有什么情况？借位。哎，会有借位的情况，同学们一定要记住了。那好啦，这就是我们今天学习的所有内容。那同学们课下的时候一定要做做我们的题。好啦，亲爱的同学们，今天呢我们的课程啊就到这里啦。亲爱的同学们，我们下一节课再见喽，拜拜。